们不要分开。一起去英国，不分开。你说的哦。嗯。以后有什么事，都不准被我闷在心里。直接跟我说，不要随便和别人乱说。不喜欢别人传话给我，更不喜欢别人安慰你。不会分开的。就算分开，我们的心也会一直一直在一起。如果你觉得不舒服的话，我可以睡床下。不用啊，睡床上就可以了。对我怎么样吗？傻瓜，想太多了。再来休息，晚安。聊天 OK 啊，那我们就来聊聊刚刚被打断的那件事吧。哎呦，你一定要那么直接吗？总不能上了开胃菜不上主菜吧？我饿了。下啦！我不想再等了，才不要当什么完美男神，我现在只想当个普通男人。你确定？确定。那如果你想要做一个普通男人的话，我就可以对你乱撒娇耍任性咯。尽管来。王涵姐，这边好多蚊子哦，你帮人家打蚊子。不，走开！快，不准你们盯他。好了，杀光了。那你讲个笑话给我听，我现在觉得好烦好闷哦。好，从前呢，有一个女孩子，她叫做方小柔，她非常喜欢脑补，所有事情她都要脑补，就连这个都是只敢在梦中。是不好笑。那你想听什么吧？我想要听你那天原本要对我唱的歌。你那天带了一把吉他，是想唱歌给我听，对吧？你想听吗？想听。爱就是浪漫，爱不就是了吗？对你说一百个理由，白给你一个笑容，迷恋你眼睛。蓝色漩涡需要你撒拉嘿 I love you。 安姐，对不起，我迟到了一年。谢谢你等我这么久。爱就是浪漫，就是 love more。
小瓜，来，看你了。晚安。记住了，以后我每天都会跟你说晚安。燕青，燕青。在做梦吗？别怕，我回来救你了。